时隔一个月又攒了这么一堆的废旧纸箱，这边是饮料半口的饮料瓶吧，我估计这一次啊，10块钱一大罐，值得也就卖10块钱，看着挺多的，关键太便宜了，就这么一堆。这些都是平时的快递啊，什么东西的，乱七八糟的，什么都有。这边还有一些鞋盒。说实话，真懒得打包了，感觉都不够手工费啊。收拾了将近一个多小时吧，差不多了。这边还有小朋友的书，没给他卖。小学的语文书，留着吧。刚才看着挺多的，但是打包下来也没多少，估计10块钱有点悬。理论上5块钱以上应该是有了，也不知道有多少斤，后面是瓶子。走，出发。还好这个废品站不是很远，骑个小电动车几分钟就可以到了。真的是不问不知道，因为吓一跳。现在的纸箱只有4毛钱一斤，这价格还有啥说的？加上这半口袋的饮料瓶，一共卖了7块钱，攒了一个多月的废纸箱就卖了7块钱，大家就说值不值吧？在家里面占着空间不说，还辛苦巴拉的打包了半个多小时。记得以前最贵的时候可以卖到1块，后来是8毛、6毛，现在直接降到了4毛。想想攒着纸箱真没啥意思了，还不如直接丢到垃圾桶旁边，随爱捡随捡吧。夏日炎炎，索性买个西瓜，9块钱。看这个大姨在路边卖西瓜也挺辛苦的，现在的西瓜1块2毛钱一斤，基本上和废铁是一个价格了。想想那么一大堆的纸箱还没换一个西瓜，是你的话，你还会选择存储纸箱吗？欢迎点赞评论留言，感谢各位。